迎继续收看 MTV 职业电竞联赛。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项目是星海争霸二了。那我们要对决的队伍是华裔 Spider 还有橘子熊哦，所以今天这一站很重要哦，因为台湾 Open 有一张门票已经确定要给 TT 太阳神了，所以接下来要取得门票的就是华裔 Spider 跟我们的橘子熊来抢剩下的最后一张门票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最后现在是二强一，所以这两队遇到的话绝对是不能让对手轻松过关了、是，所以老师可不可以告诉我们解释一下哦？那华裔 Spider 接下来要拿下几胜才可以确定进入我们的台湾 Open 呢？对，因为其实这周是最后一周，那现在其实是华裔现在是处于一个比较优势的一个状况，战绩是较为比较好的。等一下看战绩表的时候可以看到。那其实重点就是橘子熊如果全赢，华裔全输，橘子才有机会晋级，橘子才会晋级台湾 Open。所以要我们的橘子熊要全赢的状态之下呀。对，那如果今天华裔赢就结束，华裔就可以很开心的准备去面对，准备在我们的决赛日对上我们的耀月了。是，好，那在这里也抢先跟大家报告一下，我们今天的例行赛第52场呢是橘子熊对 Spider 嘛，明天第53场是钢铁人对橘子熊，第54场呢是 Spider 对这个太阳神。对对，所以这个 Spider 呢，在这个54场呢，可能也要可以抢先，如果说拿到门票的话，就抢先跟我们太阳神来较量一下了，对，就是冠军前哨战。是。好，那首先呢，还是一样先跟大家介绍是这四队目前的战绩咯。这四队目前的战绩可以看到，华裔 Spider 目前是第一名，15胜10败，胜率60%。第二名是我们的太阳神，15胜11败，胜率58%。第三名是橘子熊，13胜12败，胜率52%。最后是乐声钢铁人，8胜18败，胜率是31%。好，紧接着要为各位来介绍今天出战的队伍啦，感觉今天气氛特别的凝重，毕竟为了这个冠军赛门票嘛。首先看到是好像刚刚剪头发的发发神力的教练，欢迎你。好，接下来看到今天的第一棒是我们的神帝 Niffy， 本赛季的成绩是23胜15败，而今天呢他第一个要对上的是哪一个种族呢？他对上的是 Crowley， 在对面。哎呀，神族内战啊，对神的胜率是56%哦，加加油了今天。好，接下来下一位是我们的 Fly， 哇，听说他在魔兽三表现相当的抢眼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错。是，那也是新加入我们星海争霸二的选手哦。大家可以看到他出赛的次数比较少一点，3胜4败。而目前呢，他今天要对上的是虫族，哇，他对虫族是100%的胜率哦，我们可以期待他今天的表现了。好，接下来下一位是皇太子 DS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是24胜11败，好高的胜率啊！今天要对上的是虫族，而且是一个大魔王虫族啊，特别难打的虫哦。对，在联盟里面不算虫族啊。啊，是。好，今天希望 DS 有机会有成为联盟第三个挑战大魔王成功的选手了，好不好？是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来看到橘子熊这里了。首先是看到好忧郁的四叶教练。教练怎么了？怎么这么忧郁，像一个海绵田呢？加油加油！好，首先看到橘子熊第一棒是不畏寒冷的 Crowley， 哇，穿短袖哎，手指头暖和了吗 ？OK， 没有问题，是不是？好，目前可以看到是11胜16败，今天他要对上的是神族内战呐、啊，对上神有超过50%的胜率，加油加油！好，接下来下一位是 Slam 十年，我们非常期待，最期待的就是他的头像了。每一次呢，看到他的头像，都觉得给我们带来信心以及力量。我们可以看到他是17胜20败，对上我们的虫族内战士，有50%的胜率，加油喽！好，下一位，这位不必我多说，也不必我介绍了。我们所要看的重点就在于他的新发型，对不对，老师？对，没错，他这个新发型非常非常的经典。对，哇，现场有尖叫声呢。好，我们的虫王，哇，25胜4败，这很难突破了吧？对，重点是他打人类还没输过。对啊，
对人类是100%的胜率，今天又要对上人类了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大魔王的表现咯，加油。好，比赛就要开始咯，有被亏戏啦。好，我们看到第一场是神族的内战，使用的地图是尼拉辛姆墓穴。那我们看到 Crowley 以及我们的 Niffy 都准备好了，一个看起来像冬天，一个看起来像夏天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双方都很紧张哦。对，今天这场比赛真的非常关键，尤其是对橘子来说，这是几乎可以说是背水一战。对，今天一定要拿下胜利，明天也一定要拿下胜利，这样才可以确定1月14号在台湾 Open 跟所有的朋友见面。首先还是一样，请老师报一下点位喽。对，我们现在荧幕上看到7点钟方向，那这是我们橘子熊的 Crowley 后蓝色的神族是。再来到5点钟方向，那这一样是我们的神族，是 White Spider， 是联盟神帝啊，是我们的 Niffy， 红色的神族。嗯，我们交战在尼拉辛姆墓穴这张地图呢，它的主矿像水滴的形状。我自己呢，每次抽到在天梯上遇到这个地图，都会很害怕，因为那种比较正方形、比较圆形的矿区，你要防空投比较好防。像这种这样长长的，万一被空投了，哇，我的机枪兵要从东赶到西，哇，没有打针的话，应该都赶不到呢。对，要从很远的地方赶回来，有一次还要从旁边绕过来。那这种水滴状的地图最麻烦的就是很容易会有跳板的攻势。对，我们利用部队在下面做一个防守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利用部队在下面做一个协防。那例如说坦克这种很远距离无敌无限远的兵种，然后我们把机枪兵或二郎放上来做一个攻击，那是非常非常强大的。好。目前看到这个丁丁 Crowley 他的探测机要来出巡咯。对，出门了，两边已经都放下了兵营。那这边的话，Crowley 应该会先第一个点位就探到对方。哇，两个人目前这个开局可以说是一模一样啊，速度也几乎是旗鼓相当。对，几乎是差不多。不过我们看到有看到 Niffy 的兵营是稍微早一些些，瓦斯坦也是早一些些。啊，两个探测机是冷漠的错身而过。那我们看到 Crowley 的探测机是抢先来到 Niffy 的家中，但 Niffy 根据 Crowley 的来向，大概也猜得到是从哪里来的。对，最主要是刚刚工兵做一个交错的时候，就已经确定了你是从那个地方来的，有朋自远方来哦，所以就在远方。不亦乐乎啊！所以我们应该要端出茶酒出来，好好的款待。对，端出狂战士以及追猎者把对手打爆。现在有一点难。时间太早了，机械控制核心都还没有好，我哪来的追猎嘞？对，不过现在已经放下瓦斯厂了，看来 Niffy 很清楚 Crowley 非常非常爱在对手家放瓦斯，是，所以已经自己先赶快放个瓦斯厂。对啊，不然被盖了瓦斯，虽然是型号相同，却不能使用，就很尴尬。对。哦，我们刚刚看到这个 Niffy 盖了第二个瓦斯厂，不是虚晃一招，是真的有派人去开挖。对，现在主要是我们看到有两只工兵在里面挖。哎，三只了，两只，对，一个三只，一个两只，所以现在是5只工兵。不过这其实是一个半攀科技，那还是因为少一只工兵挖瓦斯，就是为了让自己钱更多一点了。嗯，对，那自己的第二个兵营放下去后，也算蛮早放下第二个兵营的。哦，两边开局几乎是一样啊，是，看到左上角，这就是所谓的镜像开局，一模一样。两边在做的事情就跟跑步游泳一样。但老师，我有个问题 ，Crowley 这边主堡的能量是满的，为什么不丢一下机械控制核心？这是有什么用意吗？他应该是想要拿来，是哦，一次双丢我们的追猎。但是其实一般来讲，那这个还是在存能量哦，因为还可以再丢两次。嗯，对，那并没有丢在空间之门上哦，所以很可能是在忙着再补出自己更多的一个兵力。哦，哎哦。好，很特殊。对，有时候这是一个防四必居的一个打法，因为我们这样可以让初期的兵力是比对手来的更多，是，那可以让你没有办法在我家楼下放上水晶塔。对，不过后面是没有再补了。好，现在可以看到 Crowley 这里有三只追猎，加上一个狂战士，浩浩荡荡的要往 Niffy 家走过去。对，家里面攀科技了。哦，有没有看到我们这边因为追猎也是三只三对三啊？对，三打三。可是 Niffy 这边有地主优势哦。对，不过 Crowley 这边多一只狂战士。哇，这个狂战士，狂战士可以来吸炮火，让追猎打追猎，对不对？对，不过现在其实不太敢上去，因为上面已经有，也不知道上面有什么，只确定有三只追猎的情况之下，不太敢贸然前进。哦 ，Niffy 放了目光一会，而且完成了。是，
而我们的 Cloudy 这里是放了这个机械制造厂 VR。对，不同的科技走向哈，那 Nifi 这边选择了闪现追猎的一个科技研发。嗯，对，那家里面在升级的是幻象，哦，比较少见。那应该是要开幻象，让我们的追猎可以直接跳上你家。那 Cloudy 这里呢，这个小眼睛也即将要诞生了，等一下就飞到 Nifi 家，看他有没有机会看到这个目光异会啦。对，等一下要出观察者过去看哦。那家里面现在也放下了四个兵营哦，这是一个比较稳健的一个神族攀科技的打法。嗯，那当我们侦察到对方的一个战术走向哦，观察者可以拿来当引刀之外，我们可以去看对手家的一个兵种配置，我们再来决定自己要怎么走。那现在放了不朽者。好，这里看到我们的 Cloudy 呢已经有出了不朽者，而这个小眼睛也即将要抵达 Nifi 家哦，来一探究竟，来看看你家到底是攀什么科技啊。对，但是在家里面现在其实是有点危险，家里面并不多，而 Nifi 已经来了。哇，这是一个极限的一个追猎的闪追的一个快攻，三兵营。嗯，闪追这速度其实是非常快速，而且追猎是不停的出啊。哦，还有一个假巨象，我靠，巨象站上来。好，这个巨象会不会吓到人呢？哦，会不会？丁丁有这么容易被吓倒吗？没有，但是不朽被吓倒了。对，不朽。不朽说：“等一下，我说好的不是这个样子。”对，怎么会有巨象呢？对，等我现在这边应该不要先点巨象，因为其实哦，因为有观察者，所以可以知道对方的巨象是假的。是。好，选择走了，让你稍微安心，那不痛。但就像这人高马大的，看起来也是挺恐怖的。对，不过其实没关系，因为我们知道它是假的就好了。对，那如果不知道，其实就真的有点恐怖了。好 ，Cloudy 是守下来了。对 ，Cloudy 守下来之后，感觉这一场机会很大哦。现在我们看到 Nifi 的追猎送光了。而且这个偷藏的水晶塔也是被发现咯。对，现在水晶塔要被打掉，而供兵的数量 Cloudy 这边供兵上补的很多啊，现在供兵哦是34。那大家可以看到 Cloudy 的人口来到53，而 Nifi 是30。对，看来刚刚这个极限闪现追猎前压是亏的。对，是亏成马的，对，亏翻了。那现在的话 Cloudy 就在等续出一波兵之后，应该会去做一个压制了。嗯，卡奥里最近本来想要说他战绩不是很好，毕竟在二连败当中哦。但是哦，刚刚这一波让我们大开眼界哦，觉得他好像实力回稳了。对，应该是有机会了。不过这一场 Nifi 感觉是打得有点躁进啊，主要是因为这样子一个战术走向，可能是笃定对手是攀一个不知道什么科技，想要一举带走对手。难道是为了这个门票，让我们 Nifi 性急了吗？对，有可能一时冲动。Nifi， 你是在急什么呢？冲动是魔鬼哦。那现在这边我们看到家里面放了 Nifi 这边也放下了机械制造厂，一览无遗啊。我们看到观察者在上面看得很开心啊，看一下有没有，哦，没开矿啊，好，没事。只要基本上只要 Nifi 不开矿， Cloudy 也不开矿的状况之下，优势就会一直在 Cloudy 这边。是，对，因为科技走向还有兵力的配置现在都是来的优势。好，现在我们看到这个镜头正中央的巨像，这个不是假的，这个是真的。对，这是真的咯，货真价实的。对，那 Nifi 现在还不知道，打人会痛的。对，打人会痛，而且是有即将要是个升级射程的。对，腿超级长的，可以踩碎立场的。对，好，我们看到这个 Nifi 很聪明哦，他在这个中间瞭望台附近是留了一个水晶塔。对，那其实原本是刚刚在前线传兵的时候做一个进攻，那其实就算现在被打退了，那个水晶放在那边也有一个侦察的一个功用。对，因为你部队出门的话，我就会知道了。对，那现在 Cloudy 已经开矿，优势很大哦，所以大胆的放下自己的分矿。这不是 Cloudy 啊 ，Cloudy 是一个很躁进的孩子哎。对，没有，因为他刚刚守住了。哦。对。我以为你要说他痛改前非了，应该也有可能。是，好，所以现在呢，哇，巨象是守在二矿的门口这里哦，想要稳稳的发展自己的经济。Nifi 心想不太对，怎么一直等着你来，你没有来，我是不是应该过去一下呢？对 ，Nifi 是一定要被迫做一波进攻了，因为现在这个状况，如果对方开矿，那自己前期一个劣势，然后让对手矿又开起来的话，那等于说 Nifi 是一点机会都没有。哦，我们第二个巨象也出来了。对，两只巨象，我们看到这个观察者很小心，在远处偷瞄。哦，两只看到了，哇哇哇哇哇哇！
目前看到 Niffy 的配兵就只有这个闪现追猎、狂战士加一个哨兵。对哦，这边的巨象是不是没保护好？没有。哇，这个刚刚巨象走了有点前面哦，而且部队没有离很远。是。对，我的护花使者还在附近。对。好，这一次呢，我们看到哇 ，Cloudy 他是准备的十分的周详哦，在这里这个军队数量真的还蛮惊人的。对，那现在就要看 Niffy 这边打算怎么做了。Niffy 现在感觉是进退两难，因为现在开矿的话，就等于说没有兵力做进攻了。那这一波来了，这一波硬闪进去点巨象，上面还有一个巨象在哇，这个压力一楼，这个压力哇，我们看到部队是全部死光了。这一波根本就是哇哇 ，Niffy 打出了 GG， 恭喜 Cloudy 终止自己的二连败，也为橘子熊拿下了第一回合的胜利。好，我们还是一样的，要请老师帮我们讲解一下下哦。Niffy 刚刚造进了，对不对？有点小冲动哦，为什么呢？对，应该是一个战术的一个选择啦，他选择就是算是一个。几乎是接近极限的一个闪现追猎的一个快攻，三 B 是，对。那我们利用我们的幻象打开了视野之后冲上去。那很聪明的一点是我们利用巨象，想要让对手威吓他，对，想要让对手害怕，可能想说先点巨象先，是对。那这样子的一个状况，因为其实因为我们的观察者是可以看假的，除了侦测影子外，可以看出你那个东西是假的，所以那其实那个情况之下，卡奥里是完全是不担心的，是对，一看到就哎是假的，那就没担心，就稳稳的打。那最后守住那波之后，其实在各方面的。优势上都是在卡奥里面占优，那最后就稳稳开矿等你送死了。对，好，我们恭喜呢，橘子熊的卡奥里拿下了第一回合的胜利哦。刚刚这个假的巨象没有骗到卡奥里啦，不过有骗到卡奥里的不朽。我们刚看到不朽迅速掉头，赶快往后跑了，这样子。对，他害怕了一下。对啊，但还好，就追猎很英勇，有挡下来。对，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是第二回合了。第二回合我们要使用的地图是哪一张呢？对，第二回合我们将要采用的地图是我们的贝尔斯海岸啊。是，那我们派出了十年要跟 Fly 来进行对战。好，老师你会累吗？对，有一点点口渴。好吧，那我们还是先休息一下，来倒杯水好了。好，好，那大家也记得要去倒水哦，休息一下记得要回来哦。